Hello Hello， 胖妮儿来喽！这烟花虽好，也是热闹，但若做人都只能像烟花一样，热闹了这么一时就要回归寂寥，倒不如做着天上的点点星子，虽只有微光，却可以永远明亮。胖妮继续讲《如懿传》，剧版和原著有很多情节上的不吻合。从剧版中，我们几乎看不出皇上对淑妃曾有过多少宠爱，更多时候他对淑妃是很冷漠的，反而是淑妃自己脑补了很多和皇上恩爱的场景。而《如懿传》原著则不同，原著中淑妃曾得到过皇上很长一段时间的宠，二人之间也有过非常甜蜜的互动。淑妃性格率真，甚至有的时候会显得任性和作。有一次，淑妃当着富察皇后和皇上的面使小性子，看到富察皇后为皇上做了个香囊，皇上答应日日佩戴，淑妃竟然把自己做的香囊扔进装满水的铜缸里。坐在一旁的皇上非但没生气，反而夸她不娇柔造作，直爽，全然不顾一脸尴尬的富察皇后。皇上的这一举动说明，在淑妃胜券正浓时，连皇后也要对她有所忌惮。相比于皇后，如懿与淑妃更要好，两人时常一起伴随在皇上左右，吟诗作对，谈古论今，就像一对并蒂姐妹花。因为两人没有过冲突，所以胖妮很难分辨皇上对淑妃和如懿的宠到底孰多孰少。不过1年之后，当富察皇后去世，素心被害，玉壶从素心的手中找到了纯贵妃佩戴的珠花，又回忆起皇上赏花的情景。他的一番话很好地还原了当日淑妃、如懿以及其他各宫嫔妃在皇上心中的地位。玉壶说，去岁七夕，皇上特为各宫主位所制，说是不要用主位们素日所爱的花朵，另外择了样子的。为什么皇上不用妃嫔们自己喜欢的花样来做成珠花，反而要另外择？皇上传递出来的意思无非是，妃嫔的本分就是伺候好皇上，在皇上面前，妃嫔自己喜欢什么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皇上觉得你适合什么，让你喜欢什么。即我不要你以为，我要我以为。如果大家此处觉得胖妮过度解读了，那么可以看看皇上当时赏给各公主位的花样是什么。富察皇后最爱蝴蝶花和牡丹，皇上赏她的是佛手花。如懿爱素雅的绿梅，皇上赏她的是娇艳的玫瑰。纯贵妃存在感最低，皇上却赏了她热烈张扬的绣球。而本来最爱绣球花的嘉妃，得到的却是与她的性格大相径庭的侄子。海兰在皇上面前从来展现出来的都是温顺的模样，素日里衣领袖口处绣的都是不知名的白色小野花，皇上赏她的却是多次的蔷薇。唯有淑妃，她平日喜用玉兰花插屏，皇上赏她的是与玉兰花同样清雅的珍珠兰。由此可见，在《如懿传》原著中，皇上与各宫妃嫔相处，从来都是要求妃嫔无条件迎合自己，这里当然也包括如懿。唯有在面对淑妃和后来的韩相见的时候，皇上会顺应他们，而这种顺应可以被称为宠。淑妃去世多年之后，皇上再次提到她，说的是淑妃的性格如生生翠竹，这也是皇上对故去的妃嫔很高的评价了。也许在《如懿传》原著中，皇上是真的对淑妃动过感情的，但也正因为这样，原著中的皇上相较于剧版才更令人害怕。剧版的皇上理性也感性，他对其他妃嫔有过一时的宠，对如懿却是爱。而原著中的皇上，所有的感性的火焰全部被理性压倒，他能一面给淑妃盛宠，一面盘算着怎样才能让她没孩子，一面怀念生生翠竹般的淑妃，一面和新进宫的妃嫔调笑，为尽可能多繁育皇嗣而努力着。这样的皇上对淑妃尚且如此，对如懿又能有几分真心？皇上对如懿时不时的宠，不仅因为对如懿有感情，还因为富察皇后和高羲月连成一派，后宫需要制衡。皇上放如懿出冷宫，也不仅因为顾念着当年的感情，而是因为阿若父亲的价值被炸得差不多了，他的女儿可以动了。皇上期待如懿有孩子，不是因为他爱如懿更多，而是因为如懿运气好，姓乌拉那拉，而不是叶赫那拉。《如懿传》原著中的如懿与皇上的一生，真的是彼此算计的一生。他们之间如果谈爱，到底
是太奢侈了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，订阅胖妮，下期更精彩。